妈，今天这苞米碴子粘苞米碴放少了，一点也不黏糊。姐，不黏糊也好吃，可哏溜了。今天吃饭四婶没来，真好，要不然一吃饭她就来。大凤啊，哎呀妈，吃上了。啊，来了四婶。那我来还你上回你借我那一瓢面，还你。哎呀，四婶啊，我记得可是一盆呐，可不是这半瓢啊。哎呀，瞅瞅你这孩子，你记差了，四婶是那样人吗？往里一点儿。哎呀，四婶，当时我给你蒯的一盆儿，你说我还能记错了吗？行啊，那一盆我也不要了，这半瓢一会儿你也拿过去吧，不要了。哎呀妈，大凤，那四婶啥人你还不知道吗？那这些年，那我缺谁少谁的了？再说你带这俩孩子，那四婶不惦记，从来都是惦记他俩。那有啥，那不都得想给他俩拿一口啥的吗？是不是啊？然后那个以后缺啥少啥的，你就上四婶家去拿去啊。这也没有碗呢，那四婶去求个碗去啊。我还寻思她今天不来了呢。那又来了，真烦人呢。哎呀妈呀，在外面就闻到这鱼味儿了，可真香啊！哎呀，四婶啊，这鱼啥时候买的啊？这不有急吗？我寻思他俩这可乐意吃这鱼了，我寻思我这买2条，便宜喽嗖的。你说他俩吃去不？要不吃啥呀？你说，四婶啊，你说今天赶集这鱼这么便宜，你家咋没买点呢？你四叔和我都不得意这味儿，真的好呀，没啥吃头，特别是你四叔闻不了这味儿。哎呀妈，别说，凤啊，你今天这整的有点咸了，是吗？咸了吗？有点咸。你没吃我不咸吗？我吃不咸的，你俩吃咸吗？我吃也不咸。哎呀妈，那四婶，那你家这口重啊，我们吃不咸呢。哎呀妈，卡嗓子了！一条鱼都让你吃，能不卡嗓子？还改？没事吧，四婶？没事，我回去一个馒头。走啊，四婶。那我走了。哎呀妈，这还把半瓢面给拿走了，真够呛。